要不要走这里？来这里看看，看地图。这里，哎，悠悠，你不看地图啊？要不要看地图？哎，小心小心，小心啊！你会跌倒啊！小心啊！变成虫叫了。虫在休息，虫不掉了，虫在休息。要不要去右边看东西？要。好，走上去。我走这里。好，走那里。小心。好小的石头。好小的石头哦。对呀，石头有小的有大的啊。放着。好，放着，这边，放着，好，走。还要下去。下去，慢慢来了。你要去哪里？我在左边。带他去看 view 吗？不过他应该不看。这虫虫多呢。伊就爱行内底啊。草莓也多。问你是前面脸的。哎，对啊，你要不要抱着它栏杆上就可以拍了？你抱好了，帮你拍。好陡。跑掉了，你拍你的。哇，跌倒了，又跌倒了。好陡哦。好陡。又要走这边。好，上来。这可以溜滑梯溜下去。哇，滑垒，让你滑垒。不要跑去那边了。好，再上来，再溜滑梯，先溜下去。哦，滑，滑，还好啦。